沃土就是一个小小的灵魂，一个眼睛，跟着梦境和现实之间那种遗憾，把这个概念放大出来，就形成了现在这个沃土。这种是跑步的开始是什么？拍电影说白了也像农民一样靠天吃饭。一个地方从无到有，是我们在这个短的时间里边去塑造出来的一个东西。既真实又要质感，对于我们画展来说是非常难的。就每个人都是生活，极致生活。我觉得我拍电影幸运的一点，总有一些人能够觉得跟着我们一块这么做是有趣的，是值得的。电影沃土开机，我们就做这样的电影。灯道开始做这样的电影，他们知道回到哪里，回到这块，我做的就是我们共同的理想中的一种状态。他一定会进入这个电影。创作是不管是前期、中期、后期，在那一瞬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所有的精力就集中在那个画面里。我没有一个物理的归属，好像更大的一个空间是我的一个归宿。一切都机缘，一切都是一个人的一个念念不忘必有回响的那概念。不管这个世界变化如何，那团炉火一直在燃着，他守着那颗心。